兄弟热心肠。今天咱要唠的是业主有家不敢回，只因是他在搞鬼。啥玩意儿这么厉害呀？老人洗浴途中报警，背后原因让人心惊，真是后怕呀。小偷自认心眼多，为逃抓捕整虎叔，都看看他吞了啥。脚穿鞋子嘎嘎白，居心叵测有安排，不给钱别走。还是七点半，还是北方频道，还是大海热线，还是我老三和您准点开唠。演播室里还有个又高又帅的小杨。大家好。说娶一美女只是一个男人的本能，让妻子变得美丽自信才是一个男人的本事。嫁一个成功的男人只能证明这个女人捡到了一块宝，帮自己的男人变得越来越成功却能证明这个女人本身就是一块宝。人人都想找块宝，就是不知道去哪找啊，良缘难觅。这不，小伙小春和媳妇小丹他们俩呢才是冲破了重重阻碍走到了一起，彼此应该更加珍惜。可是没想到婚后的生活却把对方消耗得精疲力尽呢。你啊，还有病找我了？你问他呀，还会有病找我了？问他呀，我问他啥？还有病找你了？还没事的时候为啥不找你？对呀，你现在你俩离婚没有呀？没离婚，没离婚就死了。我干啥不说呀？你按这事说的。今天不在家，有钱有钱找我来了。有病干啥不说？我为啥要回家？我为啥要回家？我为啥服了呀？你还你说有病吗？我点名，你不怕给儿子揍吗？我打死了，回去就行吗？闺女干啥不好好过呀？撕巴的两个人有点仇人相见分外眼红的架势，女的是小丹的妈妈，男的是小春的爸爸，也就是丈母娘对老公公。要说这俩人原本是儿女亲家，怎么还会闹得如此不亦乐乎呢？这事儿啊，还得从头捋捋。小春说，去年二月份，26岁的她选择了25岁但已经是一个3岁孩子妈妈的小丹作为结婚对象，组建了家庭。起初两口子的小日子过得也挺甜蜜，可好景不长，这甜蜜的婚姻仅仅维持了7个月就到了濒临破裂的边缘。种地的时候在家了，然后之后扒到扒苞米的时候扒了1天半，然后就跑了，一直到年跟前才回来。当时吧，其实年跟前他因那时候他就已经要出去干活去，他说怎么地的，他说我挣钱跟不上他花。我说不行，我不同意出去干活去。他说那你挣钱跟不上我花咋地的。他说了，我出去干活，我挣钱够我跟我姑娘花了。小春觉着，越到年根前，这家里的农活就越多，自己根本就忙不过来，媳妇儿不伸把手还要添乱。他就是想拿外出打工赚钱当借口，不安心和自己踏实的过日子。可小丹觉得丈夫实在是误解她了，她不是不想帮丈夫干活，也不是不想和他好好过日子，自己出去赚钱实属迫不得已。一天的花告诉我啊，30-40的行，50-60不行，养不起。那我就不行，我怀孕那我本身我那时候就想吃东西，我怀孕的时候我就是我一天花50-60，告诉我说是的啊，你一天啊吃多少水果啊，一天10块20块就行了呗。30-40的我能养得起，40-50我可养不起。小丹说，因为当时是怀孕初期，口味变化明显，特别爱吃水果。可是每次都要硬着头皮跟小春要钱，要么人家不给，要么给了也要附带几句不中听的话。几番自尊心受挫，小丹决定与其低三下四的求人，不如自力更生。派出所那嘎是新盖的楼，到那边随便到那边就问，我怀孕的时候上那去请楼去，就为我就每天70块钱挣完楼，那天自己干的，我自己挣钱自己买水果。干啥去了？就在那个楼里面就清理那个，就是刮大白掉下来的大白，给人清那个什么水泥啊，清那些东西。那天给你70块钱啊，我那时候怀孕了去了，人都不敢用。小丹说，丈夫小春对自己花钱那是条条框框限制的死死的，超过40块钱就不中啊。这让本来就带着孩子嫁过来的她心里难免会多想，难道是丈夫在嫌弃自己吗？他要出去干活去，我说你不用你去干活去。我说起码我挣多也花多，挣少也花少，
你都能花多少呗？他说啊，你得给我多少吧？我说你要多少吧？就一天打理个100块钱。我说干啥一天给你100块钱花的？妈，我说零花钱你不够吗？一天我说的20-30不够吗？非得100，一天也得100，得啥家庭能供得起你呀？他说的啊，一天20-30干啥的？我就那么，我就是大概的比了一下，我说的孩子一天10块钱零花够了，管零花学费还不算，管零花钱10块钱差不多够了。你一天一盒烟钱就15块钱，就是一天30-40够了。那你媳妇不吃啊？我说了一天10块钱，就是我是打比方说，我也没说就这么定死，以后哪回要钱我没给他呀。这媳妇儿都怀孕了，还舍不得这个舍不得那个的，这老爷们够抠的呀。我看这小春办的事儿啊，比咱家小杨还抠呢。咋又拐到我身上来了呢？啊、那啥事儿你不捎带我两句，你嘴干吧呀？要说这小春和小丹两口子这事儿，俩人吧都觉着自个儿挺屈。丈夫小春觉得一天给你30-40还不够吗？啊，你一天要100，那我一天才挣多少钱呢？媳妇儿小丹就合计说，就算你一天给不了100，可这30-40确实不够花呀。再说了，我这还怀着孕呢，怀孕那得多吃点好吃的，嗯，吃点水果啥的。你说这老吃大葱，那将来孩子葱心绿咋整？小丹认为自个儿怀着孕还得自个儿出去打工挣点零花钱，多屈呀。而且这还不算最屈，还有更屈的。嫁汉嫁汉，穿衣吃饭，娶妻娶妻，做饭洗衣。小春觉得自己对媳妇儿不算抠门，高端吃喝整不来，基本需求可没落空啊。可这标准到了媳妇儿那儿，却怎么都不合乎要求，这日子还能舒心吗？我说要么我自己出去干，我要么一天你给我规定，给我一个月给我多少钱？嗯，完后面说你一个月你要多少钱呢？我说的你一个月我跟孩子你怎么不得给我2000多块钱？孩子上学我自己在吃，孩子呢不用买衣服不用吃的吗？对不对？啊，问我一天花多少钱？我说一天花180-100吧。干我啊！我干啥给你那么多？那我挣钱我不用还机会吗？啊！我给你那么多了，我一天我还挣干啥呀？我一天180，去了给你，我剩80块钱。小丹说，其实自己怎么过都是过，她最在意的就是怕委屈了自己3岁的女儿。本以为丈夫会把闺女视如己出，但过日子中的点点滴滴让她感觉丈夫根本护不住他们娘俩，而这已经触碰到了她这个做母亲的底线。你姑娘一打电话吵到要钱的时候，他俩就干仗，要拿回来300块钱，得给他交100块钱电话费里头。给谁交100？交是100了吗？20块钱都没交上，就交两回，交10块的，就交2回。我说我就带这孩子找的，当初如果说你俩说你娶了你养不起，你可以不娶是吧？你如果说对我有意见，你当初也可以不用娶我。当初我孙丹没嫁都不刀拿刀嫁到你，不让你俩非娶我不可。那干嘛说是结过婚之后你老李也看不起我呀？我就那我带孩子我就非得比人矮一截吗？这一点我心里不舒服。热线记者这才听出来，原来小丹除了对丈夫不满，对李家人也有埋怨。这不一句话没整明白，两家家长啊就对峙上了。你怎么你不把杆子送吗？我打死了回去就行吗？过日子干啥不好好过呀？过年咋过年咋的了？过年咋的了？小丹觉得李家人根本就没把自己当成一家人，甚至是打心眼里看不起自己。就拿自己小产这事儿来说吧，术后的第二天，丈夫小春就因为一点小矛盾丢下了她，而公公的做法也让她心凉。我家老爷子买了150块钱鸡蛋，150个鸡蛋，拿了100个鸡蛋，150块钱吗？进屋我妈出去给他倒筐去了，坐着，我家老爷就坐这儿，我搁那边躺嘛，说我啊，我现在挣的150块钱都给你花出去了。这一个月当中，我在小厂当中是他老李家给我的补偿，就给我买营养品，就这100个鸡蛋，多一个都没有。他连没打电话问我说我这身体怎么样，我包括我家老爷子都没有过，还是我走了那天大姨夫啥吵吵的。嗯，你咋不说？你咋不说？不是你等会儿，等会儿，你等会儿。哎，你我发现这事儿还挺有理哈，就因为他你俩吵吵了，这那个人家小产第二天你就走了。别，你等会儿，你刚才的表情和你的语气完全就在告诉我，因为咱俩吵吵了，我走是应该的。可是你有没有想过，这孩子是你的呀？我知道是我。那不是在我，你想没想过，这是这个做流产的，这是你媳妇儿啊。这么一看，产生矛盾的原因就更清楚了。首先，小丹带着和前夫的孩子嫁给了小春，从心理上就会特别在意婆婆一家对于他们娘俩，尤其是对这个孩子的态度。说白了，就是拿钱搁这衡量的。偏偏这婆婆一家还就在钱上，让小丹感觉到特别憋得慌。第二，
就是这老公公对于儿子儿媳妇的生活干涉的确实有点多。那咋的，还不让老公公说话了？没不让说话，但是这话吧也得分怎么说，要不然就很容易让对方不舒服。再有就是这个小春和小丹俩人吧，还是没能互相理解，更多的是互相指责和抱怨。最后就是对于小丹流产的事儿，小春的做法也确实让小丹心凉了。你想啊，这四件事放在一起，真就赶上冰冻三尺非一日之寒了。那么已经成了这个造型的婚姻，调解一下还有挽回的可能吗？可能是这理儿啊听咱给掰扯清了。小春也承认对这个事儿的处理确实欠妥当，无论什么原因他都不该在媳妇儿最脆弱的时候离开，而这种迟来的道歉在小丹心里似乎不起作用了。小丹说，究其原因，就是本不该参与自己与丈夫之间生活的公公，更是在他们之间没有起到任何正面积极的作用，反倒是让两口之间的关系越来越差。我心也凉了，我公公每次吵架都往回，就我俩吵架不用说你说儿子说媳妇说不了，你压着你儿子点，我俩不至于走到今天这样。老二两口子干仗，你俩就给我揍揍死就行，不揍死就行，留口气是不是？老娘说了，公公怂恿儿子对儿媳拳脚相加，这样的事情听起来确实有点不合情理。可小丹说，这样的事情还算好的，至少在当面说开了。而让她最伤心的，则是自从她嫁到老李家之后，就无时无刻的不受到怀疑。都中午了回来，也你说死拉累天的，我也就没蒸饭，煮的面条。如果我搁这边吃面条，你看我家那窗户东屋你也看着了，靠电视那边，我家老爷靠电视那边坐的。我搁这我家那个一东屋不有个冰柜吗？我姐夫买的冰柜搁那屋了，我搁冰靠冰柜这坐的，我搁这么吃饭，他搁那么吃饭，完吃完饭撂下了，我就搁那还吃饭呢。他拧不进来一句啊，你后你们这么做饭，我都得小心点的，这要给我要死了，我都不知道怎么地的。完我后面我说。什么？我说谁能要死你呀？就是我知道这个前因后果了，但是我就想问一下，这事儿合适吗？合适，不是不合适，不合适我寻思那就当，就吃饭当中就是说笑话。过不过？是你的，过不过了？饭不做碗不说，现在这样我不干，这是啥？谁家？现在这样我也不可能给你回去。哎，不对，我问你过不过？别我说那回去。你爸，我跟你说，你爸跟你说啊，不打死我留口气就行。说了，你前天给我打电话，你也是那么说的。十万块钱我不让你，结婚这么长时间碰你一下子没有？我不让你反，结婚那么长时间碰你一下子。但是十万块钱我不让你，不让你反一分，我就一个，还不是，我就一个老跑腿的，我一个光棍，我爸一干活走了，家就剩我自己了，家里面就三间砖房，就可我一个人给你俩过。我见你一回，我打你一回，只要你跟我过，我就打你。只要我不打死你，你是我合法妻子，我不打死你，我就给你留口气就行。这是算威胁，我不能活下去。小丹说，如今他心意已决，不想再继续这段婚姻。他现在唯一的想法就是专心地把自己的女儿抚养成人。婚姻有的不仅仅是爱情，还有夹杂在其中的柴米油盐和鸡毛蒜皮，所以两个人需要呵护的也不仅仅是两个人，而是一段融合了酸甜苦辣的生活。在向往婚姻甜蜜的同时，也一定要做好付出的准备。这俩人的婚姻，这是伤得挺深，凉得挺透，感觉有点覆水难收了。这个小春啊，嗯，我看着不光比我抠，这脾气还比我暴呢。要我说，就是穷横。你瞅对媳妇那两下子，那不是瞪眼睛，就是拿手指头点着人家说话。估计小春呢，也没有哄媳妇的习惯，或者说压根就没有这个概念。对媳妇儿，你越利楞眼珠子，那越不行。你甜言蜜语几句，他立马就麻爪。再有就是老公公这边，可不能听风就是雨。啥话拿过来就说啊，一家事儿百家听。总结个经验吧，就是老人过多介入儿女婚姻生活，家庭矛盾的那没啥好处。换个话题说，快快乐乐上班去，平平安安回家来，什么叫幸福啊？天天如此就是生活在幸福当中。那么说的话，我还是生在福中不知福了。那你还合计啥呢？这标准不高啊。不是有那么一句名言吗？叫你不珍惜的，兴许就是别人可望而不可及的。对沈阳的这些业主们来说，回家都要提心吊胆。你说他们的生活哪还有安全可言呢？单元门，一走一过，谁都不敢进。来，这是
进这个单元门嘛，都小心翼翼的，不得就是都不敢进，进去吧，出不来，出来进不去，出来的呢，干瞅着不敢出来。我说走这回这家吧，走这大员吧，就害怕。就是家里有孩子的，你知道不？进出这都得跑着过去，实在太危险了，害怕孩子有危险呢。那究竟是什么东西让在这儿住的居民如此担惊受怕、小心翼翼，连回家都不敢呢？来，大家可以顺着我手指的方向可以看一下啊，就是在一楼楼梯下方有这样一个建立出来的一个空间。可以看到这里面呢，现在目前为止是堆满了各种各样的杂物，而且在我右手边看这个这面墙已经和垂直方向形成了大概能有20多度这样的倾斜的角度，而且呢，我现在只是用手轻轻的推一下，看到了吗？这个晃动的情况已经非常的明显，而且往下瞅，这个地面处已经有很多这样的空洞，可以说现在这个墙跟这个地之间的这个承重能力已经是非常的有限了。所以说大家伙在这儿住的居民呢，楼上楼下出来这个单元门的时候都会有考虑有顾虑，万一要是有一天谁走到这里突然间这面墙倒了给人拍到下面了，这个后果是非常严重的。房龄将近30年，21户一单元，进进出出百十口，谁到这儿都得靠边走，就这造型已经不是生活上不方便那么简单了。就那么晃，你不信你晃一下看看，谁都不敢动，怕那个倒了砸了，就这么事儿。这时候不处理，晚上谁走的这没跑，一下就能，当时就能砸死。就这么窄道，晚上底下再蹭一点儿，马上就倒了。这是人命关天的事儿。刘大爷就怕这面墙真要是突然倒了砸了人，于是就把里面的一些杂物拿出来放到了危墙的对面。这一来可以减少点危墙承受的重量，再一个保护了整栋楼的暖气管线。最重要的是，一旦墙倒了，还可以起到一个支撑的作用，给伤者提供保命的空间。可是这样一来，本就不宽敞的楼道变得更窄了。热线记者测量了一下，最窄的地方也就一扎宽，进出单元都得侧身进。那么问题来了，这危墙到底是从啥时候有的呢？这个挺长时间了，一直这个违建就在这，不知道谁的。里头装下些破烂，去年就找过社区，说他已经晃动了，没有人管。完了，今年呢，今天又给他打电话，没有时间。这也太可怕了！敢情住在这里的居民，天天进出单元都是在拿自己的命来赌啊！你赌赢了你就过去了，赌输了啥后果大伙可想而知。这墙都这造型了，难道就没人去管管吗？对于这么严重威胁居民生命还给生活添这么大麻烦的危墙，就能在这儿晃晃悠悠这么长时间吗？随后热线记者来到了沈阳市沈河区大南街道通天社区，就想问一句，元芳，这事儿您怎么看？这个事儿之前反映过是吧？反映很多很多次。哦，然后呢咱们那边做什么？他说过来修，产权单位。产权单位说过来修。对对对，我给你问一问啊。嗯，行。社区工作人员说，这片小区的产权归沈阳市沈河公用事业集团，社区也多次联系过产权单位的房产工程部。那个以前还反映很多回，就是南通天街48号楼，那个能有好几个单元，他那个一进门那个墙。就有像小仓类似小仓房啊，就是我说不好那种，那就那个位置，因为你们也来过，都要倒了，老大缝子了。你们怎么想？怎么有什么方案呢？怎么处理啊？这长时间还没有呢，没去修啊。我查一下。5单元、6单元，还有我之前报的时候让你们都看一看，因为整个这个就所有一楼的这个小房哈，全都要倒，全都有缝子，只不过这缝子大小，最严重的是。没事，我查了一下。您是那个徐女士不？对对。社区愁的也没法，是拆是修挺挠头，赶紧给个痛快话。一会儿进行维修。行，什么时候能尽快吧？行吗？12月30号进行的维修，2020年12月20。啊，但现在还是不行啊。是还是5单元那块吗？对对，5单元、6单元全是，6单元也是老大方。当时我跟他说的时候，就是这几个单元都不太好，但是你那修吧，我就感觉还最好是彻底的修。那种处理方式吧，还是不解决问题，我觉得还是要倒，有塞的什么东西什么的，但是你这样的话它还是有隐患的，是不是？产权单位之前维修过5单元，
只是大伙儿觉得这维修效果有点儿。我家单元这，你瞅着这也比较危险，你看一下，这边都已经离缝了，这也是早晚都是隐患。我看他目前用什么东西，木头方子卡的那。对对对。而且，哎呀，这缝儿正好不小啊。太大了，嗯。而且这一碰，使劲一碰的话，这墙体也有点多多少少活动了。啊。对呀、啊。都是出现像离弧这种情况。对对对。那您现在是要报的是五六单元？对对对，最严重的是五六单元。那这样，女士，我直接跟您核对一下信息。嗯。报修的是南通天街48号五六单元楼道斜坡房要墙要倒。对对对。那什么时候能那啥能过来看一看？那时间确定不了，他现在都在外头施工呢，这每个点位的情况。那给咱们加加急吧，行不？都着急，女士。嗯，是。我这都能做到的，就是挂机之后帮您尽快把情况反映出去。行，那谢谢你了啊。完了，这不知道又要拖到猴年马月去了。你还真别说那话，就在咱们热线记者撂下电话2个小时之后，喜讯传来了，危墙拆了，拦路虎没了。哎呀，这拆的溜干净啊。对呀，至于里面的杂物，社区也联系到了主人，要的都拿走，剩下的社区会派人专门来清理掉。老百姓的事儿，请相关单位多上点心，都当自己家的事儿办，还能让这危墙忽忽悠悠的待这么老长时间吗？说老人洗浴途中报警，背后原因让人心惊，真是后怕呀。脚穿鞋子嘎嘎白，居心叵测有安排，不给钱别走。40天婴儿患病离世，捐献器官挽回两人生命，谢谢小天使曾经来过。小偷自认心眼多，为逃抓捕整虎叔，都看看他吞了啥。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牌黄金油胶丸，采摘广西大峡谷野生黄金嫩叶，1公斤浓缩提取，1克黄金油，每一粒都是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咳痰喘老慢支还没好，老慢支咳痰喘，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牌黄金油胶丸，采摘广西大峡谷夏秋两季野生黄金叶，鲜叶提取，1公斤鲜叶提取，1克黄金油，每一粒都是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爸妈，过年好！爷爷奶奶，这是爸爸妈妈给你们买的纳路者老人鞋。纳路者老人鞋特别轻，关键是它还防泼水，还透气，什么场合都摆荡，穿上它呀就不想脱了。旅行徒步穿上纳路者准没错。纳路者老人鞋呀，我简直是太喜欢了。选择耐路者老人鞋，就是对家人最贴心的呵护。辽宁广播电视台北方有才俱乐部，学习理财知识，了解理财产品，不套路不跑路，只跟权威的金融机构合作。北方有才俱乐部，生财有道，稳致富。说起咱们东北的洗浴文化，那绝对在全国都是上讲的。没事到洗浴中心泡一泡，搓一搓，洗一洗，吃一吃，休闲休闲，已经成了很多人的习惯。大连的王大爷也特别爱到洗浴场所来休闲，还办了年卡。可是万万没想到，前段时间出了一次意外。前一阵儿，大连的王大爷独自一人去家边上的宾利中式休闲浴场洗澡。视频录像显示，当天下午2:32，王大姨在洗浴中心的汗蒸房内，突然有人呼喊工作人员说有人摔倒了，让工作人员擦一擦地上的水。在汗蒸房里，就有一个人走了，
他走那个地方，完我就心想往那走两步，就过去了。就在走两步，第二步一下刺那刀，这头发就卡在人那个脚上，人那个女士顺着腿在那坐的，我卡人头，卡人脚上了，我就刺摔那去。走路时候太大意，刺溜一滑，头朝地，缓了将近半个点儿，结果还是没好转。我躺那时了，反正我觉得不舒服，我就起来了。一起来我一看，哎呀妈，我怎么起不来了？就看见服务员，就找嘛。我说服务员，经理呢？经理在哪？正好这功夫，经理过来了，我就给我搀出去。当时我这个衣服全是湿的，出汗。那他就领我去换了衣服，扶我上那个休息室，我歇了一会儿。这会儿经理就走了。视频录像到了下午3:06。王大姨被工作人员搀扶着前往休息区，到休息区后经理就离开了，但此时王大姨却感觉越来越严重，她再次寻找经理。赶紧领我上医院吧，经理当时就说，哎呀你找一人去上医院吧，领去上吧，我们不行，你打电话，我说我身上没有钱，哎你自己先垫付钱。他也没说他骨折或者没看一下，他从你老是换你衣服啊，那孩他说他不行了，不能动了，他就给他送到医院了。他爸也，当时我说，我家根本都没有人，现在我联系不上人，我找谁？他一直不肯领我去，他就像有事儿没事儿个，点点会儿溜达，点点收拾东西那样式。因为我们值班经理他没有权限，他直接给他转过去，完他就在那坐了一会儿，他就抱着你，又换你，我们在那坐着，就跟出去搭车，我们打120。不也得打一会儿吗？对于事发时的经过，王大姨和洗浴中心经理双方是各执一词，因为事发当时咱们也没在现场，也没有办法完全的还原当时的现场情况。现在能确定的就是，在几次沟通没有达成一致之后，王大姨选择了报警。洗浴中心的录像显示，当天下午的4:19，警方已经在现场了。录像显示，当天下午4:19，在警方和洗浴中心工作人员的协助下，王大姨被搀扶着出门，前往附近的大连市第二人民医院进行检查。开始的时候，我妈没有通知我们家里人，然后一开始去，她有一个人陪我妈去的医院，然后拍的片子，拍完片子之后就说骨折了嘛，骨折之后我妈才通知的我们。我们接到父母通知以后，我们赶到医院是8点，然后父母说是4点发生的这个事情，然后回头以后拍完片啊，片上手完以后，人说要做手术，做手术需要住院，交押金4000块钱，工作人员就不拒绝出这4000块钱，然后我们妈妈呢就坐在那急诊外面在那忍着疼等，因为她去洗澡，老人去洗澡办的卡年卡就一张卡，现场没有现金，拿钱先给挂了号。当时我也没来大连，我来外地，他们得打电话跟我沟通一下。王大姨的女儿和女婿当晚分别与洗浴中心的经理老总都进行了沟通，但是对方则表示需要他们先自行垫钱看病，之后再与保险协商。无奈之下，王大姨的女儿女婿只能先给王大姨办理了住院，并在医院里进行了长达12天的手术治疗。来送了一趟水果，然后这就没有信了。我们一直联系他们，我们说医药费已经花这么多了，跟经理以后说我再联系老总，又联系老总，联系到老总了，老总说这个问题是这样的，事儿出了以后我问咨询一下我们的律师团队，咨询完律师团队以后给我回个电话，告诉说什么你去咨询律师吧，这个钱我出不了，我们一分钱不出，你自己掏钱，掏完钱以后最后结算，我们有保险，走保险。据了解，王大姨诊断为左骨骨胫骨折，在医院住院的12天里，王大姨做了手术，腿部打了钢钉，手术费用花费了约45000元。王大姨的女婿表示，王大姨出院后，他们前往洗浴中心寻找负责人时，负责人却始终不在店内。然后从那天到现在为止，他们的老板至始至终没出现，陆陆续续去了2-3次吧。啊，他来了之后找我们几回，我们老板都已经沟通电话了，完保险公司也跟他沟通了，我们给他看病怎么推到保险公司。你看，我说你找个律师咨询，我们这些东西自然而然都是保险公司就管了，因为我们有保险。洗浴中心负责人也表示很委屈，说老板和王阿姨家人多次沟通，
留好单据等着保险来理赔，但王阿姨一家人却始终很担忧，他们不知道洗浴中心保的保险能给他们理赔多少，也不知道从法律的层面上到底这个责任该如何划分。对此，记者咨询了律师。作为洗浴中心是没有尽到安全保障义务的，所以应当承担责任。当然，老人在摔倒的这个过程上呢，作为老人自身呢，也是没有尽到注意义务的，所以老人也要承担一定比例的责任。承担责任的方式呢，就是对于老人的医疗费、护理费、交通费、伙食补助费、必要的营养费等进行赔偿。那么如果涉及到二次手术的话，还有二次手术如果构成伤残的，那么还应当包括这个残疾赔偿金的。因为当时我去医院办那个住院的时候，医院的工作人员就跟我说了，因为你们这个事情牵扯到纠纷，所以只能走现金，就全都自费，就不能用医保，然后我们当时就全都走了自费。王大爷的女儿和女婿说，他们对保险并不是很明白，也多次联系到洗浴中心投保的保险公司，而保险公司的答复让他们更加担心，甚至有可能还没有使用医保报销的多。对方说，只能报销医保范围内的60%-70%。洗浴中心投保了相应的责任保险的话，保险公司应当按照保险合同约定进行理赔，但是保险公司理赔金额不足以弥补作为洗浴中心应当赔偿老人的那部分损失的话，作为洗浴中心对超出部分应当是承担责任的。针对王大姨家人提出的疑问，记者也与洗浴中心负责人进行了沟通。这位负责人表示，目前他们只能赔付保险的部分，如果对方有疑义，他们愿意配合所有法律程序，法律最后裁定的赔偿金额他们也愿意接受。我们该赔多少的，你保险该赔多少的指定是赔多少，不是如果他不满意的话，让他起诉呗，连判呗，这玩意儿是有法律程序的，到时候保险公司或者法院或者你怎么认定，那是人家的事儿，该赔多少钱到时候人判，我该赔多少钱我们给拿多少钱。我们开始就说我们也不恶人，我们都是保守治疗的，也没说换过头转大头，从法律角度说该赔多少赔多少。冻豆腐难办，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很难通过协商让双方有一个满意的结果。王大姨家人表示，他们会采取法律手段来进行维权。在这儿呢，咱们得给大伙儿提个醒，就是去类似场所的时候一定要有家属陪同，经营者也要尽到安全防范和提醒义务，以免带来不必要的麻烦。说脚穿鞋子嘎嘎白，居心叵测有安排，不给钱别走。40天婴儿患病离世，捐献器官挽救两人生命，谢谢小天使曾经来过。小偷自认心眼多，为逃抓捕整虎出，都看看他吞了啥。柳七爷秘制麻椒鸡，精选生长周期720天以上的散养土鸡，从深山来到灶台，配以四川贡品麻椒和七爷家秘制天然调料，整鸡烹制，历经煨、浸、卤、烹等18余道制作工序，12小时久卤入味，20余种名贵天然香料由内向外，浸润鸡肉的每一丝纤维。七爷秘制麻椒鸡，肉质软嫩多汁，满腹真材实料，入口鸡香四溢，满满的焦香余味，辣而不燥。柳七爷秘制麻椒鸡，一只特立独行的鸡，年轻人的老字号。中医传承，匠心悠远。高真堂弘扬中医文化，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一人一方辨证施治，打造膏方精品，中华膏方专家。高真堂中医门诊开设风湿骨病特色科室，采用外引内功骨病疗法，外引风、寒、湿、邪，内功通心活络，柔筋健骨。引其邪，攻其病，
对于颈椎病、腰椎病、风湿类风湿、骨性关节炎等各类风湿骨病疗效显著，先开放100个名额，免专家费、免咨询费，治疗有补贴政策。报名热线400-1044-789，先开放100个名额，免专家费、免咨询费，治疗有补贴政策。报名热线400-1044-789。辽宁广播电视台北方有才俱乐部，学习理财知识，了解理财产品，不套路不跑路，只跟权威的金融机构合作。北方有才俱乐部，生财有道，稳致富。北纬39度，大连长山岛孕育出优质辽参。咱大连海参啊，曾经作为国药招待过外宾，足以说明啊，咱大连海参的价值和它的珍贵。2021年开春第一捞，参壁肥厚，营养无添加。这海参从海域捕捞上岸到加工成品，然后有5道工序在5个小时之内完成，能够迅速的锁住海参的新鲜和营养成分。开春滋补选辽参，关爱健康送亲人，开袋及时不费劲儿，冷链运输送给您。其实要我说，这海参最方便的吃法就是一天吃一根，冰箱里面拿出来缓化一下，蘸点酱油汁就着吃了，感觉营养啊都进到自个儿肚子里了，一点都没浪费。而且呢，一天一根的量也很适中。不过要说到选海参，还是得提醒大伙儿一定要注意。第一，别买大池子养殖参，有些呢是饲料还有激素喂出来的。第二，如果为了补养，尽量选辽参，好处我就不用多说了，一定要选北纬39度海洋底部野生环境生长的海参，非常正确。这种生长5到7年的优质海参，人工海洋捕捞，从验收、清洗、脱盐、去沙嘴、蒸煮，最后到冷冻入库，所有的加工处理都是在5个小时之内完成的，最大程度保证了海参的新鲜度，营养方便又美味。2021年春季第一捞，营养丰富，鲜滑爽口。不想错过这口的老铁，赶紧拿出手机扫描屏幕下方二维码，关注大海热线微信公众账号，点界面下方的北方嗨购，大连野生即食海参为您产地直发，包邮到家。接下来咱们要说一个暖心的故事，一个刚刚出生40多天的小宝贝儿患上了不治之症，肝肠寸断的父母在悲痛之余做出了一个大爱的决定，让孩子短暂的生命之光去点燃另外两个孩子的生命火种。画面中这个孩子名叫小伟，出生1个月12天了。3月9号那天，小伟突然昏迷不醒，甚至还出现了严重的脑出血，这可给小伟的父母焦心坏了，带着孩子去了一家又一家医院，可孩子的病情还在不断的恶化。3月11号，对于小伟的父母来说，这或许是他们一生都难以忘怀的一天。这一天是小伟最后一次去医院接受抢救，所有人都竭尽全力地想要把这个可爱的孩子从死神的手里抢回来，可他终究还是离开了我们。在这个悲痛的时刻，小伟的父母决定将孩子健康的肝脏和双肾捐献出来。他们做出了相应的这个决定啊，这个是非常大爱和无私的。我们目前的技术水平啊，就是说能够在4公斤左右啊能够实现的这个移植啊，是肝脏和双肾。3月14号上午，小伟被送进了手术室。见到这个小小的孩子，在场的医护人员们纷纷低下头为他默哀。手术的各项工作紧张而有序地进行着，可这是一个仅仅1个月12天大、体重只有4公斤的孩子呀，可想而知手术的难度是超乎想象的。4公斤的孩子，那么他的这个血管，包括我们讲的比如说肝脏的他这个门静脉，那它的直径也仅仅也就是3个毫米，那么动脉更小了，那么基本上就是1个毫米左右。因此呢，我们这个手术当中最主要的问题就是要保证所接驳的这个血管必须要通畅，那么这个是需要啊，我们手术当中叫做这个显微外科的这个技术。
这么小的供体移植手术在国内外都非常罕见。在医护人员的努力下，小伟的肝脏和双肾整体成功捐出，分别被一个七个月大、患有先天性胆道闭锁致肝功能衰竭、生命垂危的婴儿和一个14岁双肾功能衰竭的患者接受。他这个孩子小，那么一个肾脏是不能够满足这个少年的这个生理的情况，我们手术当中呢，我们决定了把两个肾脏一起就把它给到同一个患者的这个尿毒症患者的这个身上。目前七个月大的小熊已经做完肝移植手术，正在康复中。小熊的父亲说，在儿子接受肝移植之前，他几乎已经绝望了，可如今看着一天天好起来的儿子，他对未来又充满了希望。感谢给我小孩捐器官的小朋友，很感谢捐赠者这个爱心。生命或许会消散，但爱永不会褪色。谢谢你，我们的小天使。哎，心疼小宝贝儿，致敬大爱的父母。孩子还没有来得及仔细看一看这个世界，他的父母还没有来得及听到他们心心念念的那一句爸爸妈妈，孩子就这样离开了，让我们感到非常揪心。但是这个世界孩子没有白来，他感受到了爱，也留下了爱，他点燃了别人的生命火种，他的生命也是在用另外一种方式延续，照亮了我们的心。来看今天的八新闻。小车路边走挺好，突听一人嗷嗷叫。大哥赚钱有高招，把脚一身命不要。刚刚你车把我撞，不信你往这块望。白鞋车印挺明显，息事宁人快赔钱。这明摆着是碰瓷儿啊。那可不，专业碰瓷儿有3年，正新白鞋不改变。前后粘脚20次，赚26000换拘留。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要碰瓷儿就得对自己狠一点。为了碰瓷儿，脚都不想要了，咋的？准备后半辈子都在轮椅上过？每个星期天回去，班群里面都在发，你们什么作业写好了，给我抄一下。什么作业写好了？那样就是好伟大的班集体，互相说嘛。然后张海杰总是会冒出来，不会吧，不会吧，还有人写作业？不写作业挂嘴边，碰上同桌没心眼儿。糊弄作业有人办，缓解情绪心才安。怎料这还不算完，吐槽觉得科目难。每节下课跟我讲，我对这个学科已经燃不起希望，对这个学科没有前途了。物理天天不懂，会有希望的。然后我就比较安心。你十分欣慰是吧？他我十分欣慰，跟我一样的呀。然后考试的时候，他其实他80，你多少分？他71，我35。他71，我35。成绩出来秒自闭，小丑竟是我自己。他属鸡，我属虎，他71，我35。本来以为有人陪着垫底儿了，结果人家竟在山顶儿。同一个世界，谁还没遇到过同一类口是心非的学霸？今日阳光真挺好，大哥诚信回母校，怀念当年旧时光，溜溜达达就开逛。扭头一瞅眼放光，窗户没关我赶上，见财眼开贼心起，翻进老师办公室，看啥拿啥往包装，盗窃财物挺疯狂的。怎料视频全记录，一瞅这人挺眼熟，盗窃多次被抓住，依法刑拘悔当初。这是有多爱母校，还想带点纪念品，方便以后读私校。昨天你以母校为荣，今天母校以你为耻。别说我是你的母校，我没你这样的学生。爸爸专心正做事儿，萌娃认真看故事。余光扫到梯子逃，千钧一发之际不好，幸亏反应挺迅速，化险为夷给扶住。听到声音秒转身，爸爸以为砸到耳，瞬间弹起来精神，赶紧揉头找伤痕。得知事情原委后，心里暖暖秒泪目，儿没白疼抱怀中，感谢儿子的守护。
终有一日，我们会互换角色，由我为你遮风挡雨。养儿千日，用儿一时，这才是儿子的正确用法。第三次抓他了吗？第三次，一次没喝有什么玩意儿？没喝。民警设卡查酒驾，闻着酒味儿真挺大。顺着方向一顿查，果不其然发现他。走近确认过眼神，好家伙，是老熟人啊！巧了吗？这不是巧了吗？酒后开车有三回，同地被抓挺后悔。醉驾结果你懂的，这回必须给你点颜色。一定是特别的眼神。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同地同人不同时，屡教不改挺固执。我看你是嫌罚的不够重啊。说小偷自认心眼多，为逃抓捕整虎出，都看看他吞了啥。辽宁广播电视台北方有财俱乐部，学习理财知识，了解理财产品，不套路不跑路，只跟权威的金融机构合作。北方有财俱乐部，生财有道稳致富。老慢支，咳痰喘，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牌黄金油胶丸，采摘广西大峡谷野生黄金嫩叶，一公斤浓缩提取一克黄金油，每一粒都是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咳痰喘老慢支还没好，老慢支咳痰喘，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好舒宝牌黄金油胶丸，采摘广西大峡谷夏秋两季野生黄金叶，鲜叶提取一公斤，鲜叶提取一克黄金油，每一粒都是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浓痰久咳还没好，快用好舒宝。中医传承，匠心悠远。高真堂弘扬中医文化，对常见病、慢病、疑难病，一人一方辨证施治，打造高方精品，中华高方专家。高真堂中医门诊开设风湿骨病特色科室，采用外引内功骨病疗法。外引风寒湿邪，内功通心活络，柔筋健骨，引其邪攻其病。对于颈椎病、腰椎病、风湿类风湿、骨性关节炎等各类风湿骨病疗效显著，现开放100个名额，免专家费，免咨询费，治疗有补贴政策。报名热线400-1044-789，现开放100个名额，免专家费，免咨询费，治疗有补贴政策。报名热线400-1044-789。爸妈，过年好！爷爷奶奶，这是爸爸妈妈给你们买的纳露者老人鞋。纳露者老人鞋特别轻，关键是它还防脱水，还透气，什么场合都摆搭。穿上它呀，就不想脱了。旅行徒步穿上纳露者准没错。纳露者老人鞋呀，我简直是太喜欢了。选择耐露者老人鞋，就是对家人最贴心的呵护。话说损贼咱们都见过不少，但是今天这个自己觉得是绝顶聪明虎了吧唧的小偷，咱们真是头一次见呐。一对情侣正逛街，小伙尾随在黑夜，假装拍照掩人耳目，下手迅速，探囊取物。就是这短短一秒钟，小伙便从女孩衣服兜里偷走了一部手机，随后他又开始寻找作案目标。这回他又盯上了这一男一女，同样的动作，同样的手法，这名姑娘口袋里手机就被这名嫌疑男子轻而易举的给偷走了。好巧不巧，刚才被盗的两个年轻女孩又跟这名嫌疑男子打了个照面，但是并没有认出这位就是偷他手机的人。
这真是不禁让人感叹，世界上最远的距离就是我在你面前，你还敢偷我手机。在另一段视频中，这名嫌疑男子又以同样的手法对一名小伙下手了。近日，我所辖区发生多起手机被盗案件，我们通过对多起案件的监控进行追踪，锁定嫌疑人艾某。警方确认，以上三起案件都是艾某一个人所为。经过民警大量侦查、蹲点守候，很快嫌疑人落网。在体检中，我们发现艾某体内有一根15公分长的一根钢针。说出来，大伙可能都不信。原来这艾某是个扒窃惯犯，直到有一天难逃法网，竟然在被抓之前吞了一根15公分长的钢针。艾某承认，体内的钢针是他在10天前吞食的，吞食目的也是为了逃避打击。以为体内有钢针，民警拿他没办法。艾某走的这一招真是够绝的，但是他万万没想到，民警为了确保他的生命安全，带他去医院做手术。通过领导协调，辗转了多家医院，最终将其体内的钢针取出。15厘米的钢针，我估计得有这么长吧，吞肚里去了，咱听着都害怕呀。没穿肠破肚，要了小命，这就算是捡着了。那咋的？吞针就不抓你了？这脑瓜子咋想的呢？走歪门邪道，最终只能是自作自受，也早晚都得掉坑里边。说清风拂面春来到，万物复苏心情好，火力全开可劲儿造，棉裤线裤都脱掉。你搂着点儿，春捂秋冻。不行，那穿太多影响我吃好喝啊。我得甩开膀子可劲儿造，种瓜得瓜，种豆得豆，牙、嗯、口不好你吃啥都愁。早说呀，沈阳康贝佳种牙能得牙，名医团队精品服务，现在看牙绝对舒服。啥意思呀？沈阳康贝佳口腔的8周年院庆活动，优惠特别多，福利特别大，拍片不花钱，种牙低价格，赶紧拨打屏幕上的电话预约吧。时间关系，咱们今天先唠到这儿。明天晚上还是7点半，还是北方频道，咱们大海热线接着唠。